下一位，地下 freestyle 王者小红龙，以及号称曹魏艾米纳姆的 TT Man。Yo yo yo， hold on hold on hold on。你头顶蓝牙音箱，还手拿白羽扇，也不称称自己的斤两，等着我把你干。曾经白将一帮，大小洛阳，现在别想，也要帮你扫个单车回家去看。真相六点半，住口！无耻老贼！你叫我主抠，还骂我无耻老贼，但你跟不上我的 flow， 不如回家玩扫雷。中国午后，我的 bro 回去把一周主收，辅佐你主子刘备生的脑残骨肉。君子比月也管仲，但看你要去 B 站，只不过是高级员工，刘禅对你不稀罕。丢出去战，各种试探，损敌机关，陷入死战，但牛女白女战取得战果真的非常一般。妙啊！祖先是刘邦，缺打自己人刘璋，缺的别装，充其量是个卖草鞋的微商。而你太过自负，装逼不知道尺度，自称手寒之处，但我看你贡献不如关羽胯下的赤兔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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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王思聪 It's the motherfucking Eagle Double G Snoop Dogg